我们会这次要练习的是这个哈。那我们一样就是这个我先说一下哈。好，被动形态的名词，被动形态的名词就是指的是这个哈，绿色这个。好，那妈形动词，这个绿色的这个 maga ula hai 哈，这个是构词，它的字根呢是 ula，那它是什么动词呢？它是妈型的，因为我们讲说 maula 就是喜欢嘛，或者是讲爱，不会讲说 mi ula。通常我们在讲 maula，它是妈型的。那我们让它变成名词要怎么使用哦？就是变被动形态的名词哦，指的就是这个绿色 maga ula hai。好，好，那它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被喜欢的一个东西，被喜欢的人事物了。那它指的是它是名词哦，所以它在这里它是一个名词哦，是被动形态的哦。好，那我们大概复习一下，回想一下，如果是咪型的呢，我们上次讲是嘎啦，对不对？上次讲的字根是嘎啦字咬，那咬的话，它是咪型动词哦，所以我们会说咪嘎啦，所以它是咪型动词。那如果这个咪型的动词，它如果变成这个被动形态的名词呢，咪要变成被动，直接把这个咪改成妈就好了。马嘎拉带就是被咬的人事或物这样子哈。那如果是妈型的呢？妈型它自己本身的前缀就已经是妈了哈，马乌拉没有。但是这个它虽然它是妈，但是它不是被动，它不是被动式哦。所以这边就要这个就要稍微记一下哦。如果是妈型的，就前面这个妈型动词的前缀就要变成妈嘎，这样多了一个 ka 哈，妈嘎乌拉嗨，就是被咬的被喜欢的人事或物这样哦，妈嘎乌拉嗨就被喜欢的人或事或物这样。那到底是人或事或物，就看你前面的哈。好，我们来看第四句啊，先解说一下。Uatu kumaga ulahay nuawa。Uatu kumaga ulahay nuawa。好，maga ulahay nuawa 就是被小孩喜欢的人或事或物哦。maga ulahay nuawa 被小孩喜欢的人事或物，那是什么呢？Uatu 就指的是前面这个哦。我住古马个乌拉海努娃娃，被小孩喜欢的是狗。这样好，那第五句呢？我住古个乌拉海努娃娃。好，这个也指的也是被动形态的名词哦。这三句哦，指的也是被动形态的名词哦，不会有三种形式哦。好，我做古狗乌拉汉娃娃，小孩所喜欢的是狗，所以这边的这个所喜欢的人事或物哈，狗乌拉汉，所以它是一个名词哈。那这边比较简单，就是乌拉前面加一个嘎，后面加暗这样，狗乌拉汉所喜欢的人或事或物，那是什么东西呢？就放在前面，五花柱。我做古狗了喊娃娃，小孩所喜欢的那个人事或物是什么？我做好，我做古狗了喊娃娃，小孩所喜欢的是狗。好，第三个呢？嗯、我做古乌拉汉娃娃。好，我们来看这个哈。乌拉汉，对不起。好，
这个我们直接看下面哈，就是 CA 加字根，所谓的 CA 就是重复子音，再加一个 R 这母音哈。那这个乌拉它的第一个字哦，它不是子音是母音，所以它就直接就那个就好了哈。没有子音就直接加 A 就好了。阿乌拉汉。好，那我们这个群应该都知道阿美族的母音有几个哈？我们应该有几个？那个以前以前的海岸会说有5个了，对不对？那南势的话，现在还是维持在5个。不过我们现在的海岸目前目前就是都维持在4个哈，就是我讲英文哈，就 A O I，那个是什么？就哈啊啊呃这样的哦，应该都知道哈。那南势跟秀姑兰好像有多了一个 U，对不对？好，那这4个之外的都是子音嘛，子音的话就前面都要重复哦，重复子音，好，是这个意思哈。好，我住过乌拉汉后面加 en 乌拉汉努娃娃。那这边呢是我们的翻译哦，就是有一直的，就是这个一直哦，一直要被或是主要被喜欢的哦，就是他乌拉汉就是要一直被喜欢的，或者是说他主要被喜欢的哦，他是要强调一下这个哦。好，我做过乌拉汉，所以有3个哈。被动形态的名词，一个是如果是在妈型的时候怎么使用哦？这3个记一下哈，它的规则啊，maka 乌拉亥哦，maka，然后后面加 i。第二种呢是前面是嘎乌拉汉，第3个呢是乌拉汉，就是重复子音后面加 en 这样。好，那我们直接来看这个例句哦，练习的例句。哦，我直接从，因为有一些是不用练习，我们是拿来对照用的。我们直接从这个最上面的这个第三句来看哦。好，我来念乌因别兹古嘎嘎拉登娃娃。好，乌因别兹古嘎嘎拉登娃娃，一直要被小孩咬的是铅笔。好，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第三个被动形态里面第三种哈，重复子音加 en 这个。所以你看这个嘎拉，它是妈型的哈。我们讲，不是妈型的，咪型的，不好意思。Win bit go 嘎拉的娃娃。好，那马嘎拉被咬呢，直接把这个咪改成妈哈，马嘎拉。那马嘎拉带呢是，我们再回头看这个哈，刚刚这个嘎拉是咪型动词哦。那如果变成被动形态的名词，就是马嘎拉带被咬的。好，好，那这边呢是第三种的这个被动形态的名词啊，这个重复子音，然后后面加 n，一直一直要被主要被咬的。
Win bit go 嘎嘎啦登娃娃。好，我们来看3之1。好 ，We are in bit go 萨萨拉玛恩娃娃。好，We are 这个应该还记得吧？那只那个哈，We are in bit go 萨萨拉玛恩娃娃。萨拉玛是玩的意思哈。那它也是使用这个第三个这个被动形态的名词哈，一直要背完的，主要背完的，它是重复子音加 a 这样子哈，后面加 en，萨萨拉玛恩这样，嘎嘎拉登。好，3之2呢？好，无伊亚啊 in bit，或者是伊亚啊 in bit。好，那时。好，我先看啊，这个无伊亚就是那时的。五一啊 ，MB 是那时的铅笔。好，五一啊，MB 就是那时的铅笔。好，我们来看后面这个咕能娃娃。好，这个也是一样哦。重复子音，这个能的第一个字是 n 嘛，呢，所以它是重复 n，然后加母音这样那能，嘎嘎啦登，萨萨拉玛恩，那能，好，努娃娃都是一样的方式哦。We are in bit 那时的铅笔。好，那这个是我们今天要做的范例嘛，就是最后面上次没有讲完的地方哈。所以我们现在其实我们是要练的是这个哈，3个句型。好，那这个3之2，括弧1这个也是一样哈。这个乌伊亚跟乌伊亚爱，不是伊亚爱，这个是一样的哈。那这个也是要看部落的习惯，像我们海岸会很习惯使用3之2括弧1这个乌伊亚爱啊 in bit，就是大家都会比较习惯加爱这样子哈。那如果没有这个爱，有时候大家会不习惯这样子。不过这个还是要看部落。那所以这3之2跟3之2括弧1这个是一模一样的意思哦，意思是一样的。可能大家在口语的习惯上会有一点差异这样子，所以它的这个中文翻译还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就是有点重复了哦，大概就是这样子。我们现在来看3之3。有一点爱啊，in bisco，达登耶人娃娃。好，有一点爱啊，in bisco，不好意思，达德 finger 不是登耶哦，看错了，达德 finger 娃娃，the thing 就是摸的意思哦，触碰 the thing，所以一样，你看它是重复子音加母音达，达德 finger。的 finger 娃娃就是要一直被小孩摸的人事或物这样子哈。那这是什么东西呢？就是 in bit，不，这个 in bit 它不是单纯的 in bit 哈，是那时候的无一点爱啊 in bit 那时的铅笔这样子哈。好，一直要被小孩摸的是在那个时候的铅笔，在那时的铅笔这样。好，3之4呢？Umatia ai a impit ko nanangan，那不好意思，我一念错，nanaangan wawa naan 啊，这个我们这边写 naan，然后海岸可能会有一些部落会写 naan 哈，是那个 na，然后喉塞音，然后后面是 abcd 的 哈，那其实都是一样的哈，naan。那安恩娃娃一直要被小孩保存收藏哈，这是拿安就是放好的意思，所以也有收藏的意思。那安恩娃娃一直要被小孩收藏的，或者是主要被小孩收藏的哦。好，那像这个
一直要背或是主要背，如果我们翻成主要背，我如果讲第三至四句哈，如果我用这个那那恩恩努娃娃，有 in b i t go 那那恩努娃娃，有马蒂亚埃亚 in b i t go 那那恩努娃娃，很可能是比较的，就是说有很多笔，那像那样的笔是小孩要收藏，就是只有只有那样的笔是小孩子要收藏的哈，所以它有比较的，那我们就会说主要背哦，所以我们在中文翻译的时候，如果说呃有一个比较的话哈，那我们就会讲这一句了哈，就中文翻译就会说主要被小孩收藏的是像那样的铅笔哈，可能有很多种。那小孩要收藏是那一种的，不是全部都要收藏，是那一种的这样子，大概是这样子哈。我再念一次哈。Umatia ai a impit ko na naangan nuwawa. Umatia ai a impit ko na naangan nuwawa. 一直要被小孩收藏的是像那样的，哦，Matia ai 像那样的。好，那我们也这样做练习哈。这个练习就这个范例哈，3:2这个范例哈，我们使用3:2这个范例来做练习。好，那我们的那个正式学员哈，就来准备练习一下。老师，是我在外面，所以大是，概没办法写。好，OK，没问题，没问哎呦，题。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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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意思啊。好，不会，不会，不会。好，那如果说我们的那个正式学员有在现场的，嗯方便的，我们就做练习哦。嗯，我们的练是习其实主要是自己熟练，然后可以背一下。二方面呢，就是可以给那个旁听的学员也看一下这样子哦。那我是假设我们旁听的学员可能都是在程度上会比较没有那么好的哈，所以我们会需要多做一些练习哦。好，我们就是要练习的是哪一个呢？就是3:2这个。那我们这一次练习的这个句型就是这个第三句哈，被动形态的名词，然后是重复子音后面加 en 的哈。好，慢慢来哈。尽量啊，其实我们就是正式学员的话，就是尽量去做练习。好，我再重复说一下哈，就是我们要练习呢，就是3:2的这个我们刚刚所做的这个范例哈，然后被动形态的名词妈型的，然后是重复子音加母音的这个形态形式哦。那这个指示代名词的话，嗯，就也可以使用，可以变化一下哈。我们我忘记了哈，我们要练习的指示代名词是这个
无疑啊，对不对？那一位那些，好，有没有人写这个例句？没有人写，表示大家都很熟，是吗？好，那我们请那个 Alex 练一下你的例句啊。好，Uia Ashoku Afanaan 的信息一直要被老师了解的是那时的打猎方式。好，谢谢 Alex。Uia a Uia a Asok ku ku Afanaan no 形式。好，然后那个 Alex，你好像少写了一个那个哈，一个字一个字。如果是你看哦，我们回到这个规则里面哦，它是重复第一个子音加 a 哈，像你的这个你的字根是凡纳嘛哈，凡纳，那它第一个字母是 F 嘛，它是子音，所以要重复子音加 a，就是凡纳 n，嗯，这是一对，个凡纳 n 的信息啊。嗯，那我们先看你的这个中文啊，一直要被老师了解的是那时的打猎方式哦，打猎方式，乌乌伊亚啊，打猎方式哦，想一下，我们打猎叫做阿斗嘛哦，如果它是因为它是一个动词，打猎方式，嗯，好，我们集思广益一下哈，打猎方式应该怎么说会比较好？打猎叫做阿斗，那如果说它是一个行为方式哦，方法应该怎么写呢？乌伊亚啊，嗯，什么阿斗笨，古法法难的形式哦，嗯，打猎方式。好，我这边说一下哈，这个乌鸦啊阿斗这样比较不顺啊，因为阿斗它是一个动词，米阿斗没有，它是咪型的，米阿斗读马案，所以比较很难当做很难把这个阿斗当做是一个打猎方式这样来去表示，所以它会需要一个前缀或者是后缀或者是环缀来去表示打猎方式哦。我目前还没，我目前还没想到怎么去构思它哈。可能如果说我们线上有比较有会的，或者说有想到的，这个把这个阿斗变成打猎方式，应该用什么方式哈？嗯，不一样啊，什么阿斗古发发那恩的形式啊？嗯，想一下哈，打猎的方式，Perkiraan, perkiraan, 巴盖拉安阿米阿哎，斗是那样用形容的哈？对啊，也是可以哈。不一样啊，巴盖拉安阿米阿斗会很长哎，好长哦。我们想一下哈，如果我们用构词呢，像刚刚无法提供的是用我们阿美族最常用的方式，就是用形容的，就是说，呃，乌伊亚啊，巴盖拉安阿米阿杜，哦，就是说打猎所要遵循的那个方向，或者说所要遵循的一个道路哦，巴盖拉岸就是从那个地方
米阿杜这样子哦，巴盖拉安米阿杜，其实就是打猎的方式啦。不过这个有点长，乌亚啊比巴盖拉安米阿杜古法凡纳安的形式这样子哦。那所以这个无疑向苏璇提供一个好叫做比阿杜，讲一下哈，比阿杜就变成它是一个祈使句哦，无疑啊比阿杜，哎，比较顺哎。这个咪型直接变成祈使句了，比阿杜无疑啊，哎，比阿杜无疑啊比阿杜古法凡拿安的信息，这样会比较顺的哦，对不对？午饭，如果はい。你刚刚的方式有点长，就是有点长，就是我们比较传统上常常用的方式啊。如果用构词的方式，就是苏贤所提供的这个无疑啊比阿杜古法凡纳安诺信息啊，这个法纳前面重复子音，然后后面加 en 这样子，法凡纳安诺信息。好，谢谢苏贤哦，比阿杜无疑啊比阿杜古法凡纳安诺信息这样。一直要被老师了解的是那时候的打猎方式，这样那时的打猎方式，五一啊比阿杜这样。好，那再请那个我发来念你的例句了。Kuya Yakawas go tatarawan no tamlaw，一直要被好，人害怕的是那好，谢谢谢谢吴发。所以吴发你的习惯，你们那边也是习惯，就是喜欢那个爱，对不对？那个五一啊爱，对不对？对对对，好，所以这个跟我们是很像的吼，比较习惯用爱这样。无疑啊爱阿高瓦斯，那时的神，无疑啊爱阿高瓦斯，故达达拉温努丹道，一直要被人所害怕的哈。那这个达达拉温，它的字根是达拉，达拉就是害怕哈。那达 t 它是子音嘛，所以是重复 t 加母音 a 这样啊。达达拉问后面加 en 这样子，达达拉问一直要被人所害怕的是那时的神。乌伊亚艾亚高瓦斯，乌达达拉问努丹拉。好，好，谢谢 Alex 做了一个更正哈。乌伊亚阿比阿多乌发发那安努信息，这样好。那还有吗？我看我们的正式学员好像是 Alex 跟 Ufat。好，如果说你还在写，还在想，没有关系哈，就慢慢来。那我还是希望我们的那个旁听的学员其实可以自己练习的。好，那我们就往下了哈。好，我们现在是讲所有格哈。所有格其实它的这个呃，只是代名词哦，只是代名词在当所有格的时候，会它的使用的这些字是跟属格是一样的，但是还是不要搞混哦。属格是用在这个被动句型里面哦，就是有那个马拉埃马嘎拉带这样的一个句型里面去哦。那所有格的话，所以还是要区分一下，要知道哦，属格是使用在被动句型。好，我们来看哦，就是指示代名词当所有格使用的时候有哪些呢？你啦、你呀这样子哦。时间跟空间哦，空间跟时间，这里的、那里的、那时的这样。
好，我们来看它的结构哈。尼尼就是努伊尼，好，努伊尼的这个结合，我们叫尼尼这样。那尼拉呢？那里的努伊拉这样。尼亚，尼亚就是努伊亚，那时的指的是时间哈。所以尼尼、尼拉这里、那里指的是空间。那尼亚呢是那时的，指的是时间。好，我们来看例句哦。好，我们就从这个第一句开始来看好了。这个前面的这个例句，其实我们在前面几堂课都有讲过的哦。如果说你还有印象的话，好，例句一，乌里瓜努娃娃，好，乌里瓜努娃娃古尼，好，乌里瓜就是衣服啊，乌里瓜古尼就是，如果我们不要讲娃娃哈，把娃娃先省略掉，乌里瓜古尼就是这是衣服嘛，所以我们就可以运用在生活上。乌里瓜古尼，乌卡弗里古尼，乌因比兹古尼这样的哈。那如果我们要指称是谁的呢？乌里瓜努娃娃，好，乌里瓜努娃娃就是小孩的衣服，所以这个努就是所有格哈。乌里瓜努娃娃，小孩的衣服。乌里瓜努信息，好，那古尼哈这个乌里瓜努娃娃古尼，这是小孩的衣服。好，那我们来往下哈，这个只是对照，待会就是可以对照我们要练习的这个例句哈，1至2。好，我们先看1至1。乌里瓜努尼阿娃娃古尼，好，这个努尼这个我们前面也讲过了哈，就是指称这位小孩，这一位小孩哈。那努尼阿娃娃努尼阿乌里瓜努尼阿娃娃，这个努尼阿可以省略成努那，好，努尼阿可以省略成努那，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说，乌里瓜努那娃娃古尼，也可以这么说哈。那其实我们在讲很快的时候，有时候就不用特别去记它，因为努尼啊就会变成这样子哈。讲的很快的时候，努尼啊，会变成努那。可是，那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因为大家懒惰，就变成努那，我也不晓得哦。好，乌里瓜努尼啊娃娃古尼，乌里瓜努那娃娃古尼，这是这位小孩的衣服。这位小孩就是努那娃娃努尼啊娃娃。好，这位小孩的衣服乌里瓜努尼啊娃娃古尼，这个哦，这个是这位小孩的，所以这个古尼讲的就是这个。好，那我们这边是比较简略，就写成这样子哦。这个是这位小孩的衣服，或者是因为我们可以去看这个我们所指称的这个东西去，就是我们在做中文翻译的时候哦，可以去看我们所指的这个物品是人是物，我们在中文里面再去把它的单位放进去哦。那衣服我们都可能就会说这件嘛哈，这件是这位小孩的衣服，可能就会变成这样子哦。那如果说我们要翻得很精准的话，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古逆就是要看我们所指的这个东西是什么。如果我们讲乌阿朱努尼阿娃娃古逆呢，中文翻译可能就变成这只是这位小孩的狗，就会变成这样的哈。所以这个古逆，它的中文翻译会比较因着这个所指的东西不同而改变，这样子。那我们这里就比较简略，就是用这就好了。古逆就是代表这。好，我们来看看这个范例哈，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所有格。好，1至2，乌里瓜努伊尼阿娃娃古逆。好，就是这个哈，
努伊尼，它其实就是尼尼、尼尼、尼拉、努伊拉。好，乌里过努伊尼阿娃娃古尼，或者乌里过尼尼阿娃娃尼尼阿娃娃古尼。好，这个我这边好像这边没写啊，我来看一下哈。这个我还记得吗？如果我们讲尼尼、努伊尼，就是尼尼的意思嘛，哈，努伊尼、尼尼。如果尼尼啊呢，好像还可以再做省略，对不对？尼娜这样，尼尼啊，我写一下哈，免得大家会搞混哈，就是写一下哈，是不是可以这样子？我一个尼娜娃娃乌尼，对不对？尼尼啊，哦，有错的，我记得是这样子哈，尼尼啊。努伊尼阿娃娃古尼，我的过努伊尼阿娃娃，努伊尼阿娃娃古尼，这是这里的小孩的衣服啊。尼尼阿娃娃，这里小孩的衣服啊，这里的啊，这里的尼尼，这里的乌里过尼尼阿娃娃古尼，乌里过努伊尼阿娃娃古尼，这个是这件事，或者这是这里小孩的衣服。好，这是我们待会要做的练习。好，那我们现在往下看哦，看看后面的这些例句啊。我们来看那个刮胡一，我的过努伊尼埃阿娃娃古尼。好，这个就是我刚说的哈，就是后面加 ay，它意思都是一样的哈。我先说一下，刮胡一到刮胡四这边啊，都是一样的意思啊，一模一样的。但是在使用上，字会变哦。好，我们现在看那个，我刚刚有讲到这个刮胡四哈，就是我抛在那个讯息栏这个妮妮啊，它其实就是妮娜娃娃。好，我就先想到就先写了哈，我的冠妮娜娃娃古妮哈，所以它是这个一至二的这个把它缩写起来，就变成妮娜娃娃古妮哈。好，那这个努伊尼爱啊娃娃，这个其实也常常讲，这个对我来说，这个就很熟悉哈，就是一至二刮胡一这个例句哈，海岸的就会常常会这样说，乌里冠努伊尼爱啊娃娃，就这里的小孩的衣服哈，这个是这里的小孩的衣服，这里小孩的衣服哈，伊尼爱啊努伊尼爱啊娃娃，这个就很熟悉的这个。乌里冠努伊尼埃阿娃娃古尼，好，一至二的刮胡二，乌里冠尼尼阿娃娃古尼，啊，尼尼就是这个努伊尼，就这个啊，努伊尼的这个合起来就是尼尼啊，好，乌里冠尼尼阿娃娃古尼，这是这里小孩的衣服。好，第三个刮胡三，乌里冠尼尼埃。好，它这个就是哈，其实你看它是有规则的啦。努伊尼，努伊尼爱就加 ay 好，那努伊尼又是尼尼嘛，对不对？然后面我们还会又会习惯加 i，尼尼爱啊娃娃这样子。那尼尼啊又可以合成尼那啊娃娃哈，所以这五句哈，这五句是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哈。这可以稍微理解一下，然后稍微记一下哈，全部都是一样的，意思都是一样的。那这个还是会分，就是说某一些部落的习惯用语。那我的部落呢，习惯使用上的会是一至二刮胡一，这个是我们部落常常使用的。努伊尼爱这样。好，那
就一句哈，乌里过努伊尼阿娃娃，我们就使用这例句1至2来做练习哦。好，请做练习。啊，不好意思啊，我1至3还没讲，我先说一下。好，1至3，乌里过努伊蒂尼埃阿娃娃古尼伊蒂尼埃，在这里。乌里过努伊蒂尼埃阿娃娃，在这里小孩的哈，在这里的。那我们看一下哈，就是从刚刚这个在这里的，我们是把它拆开了，就是在中文翻译上哈，为了要通顺，所以把这个小孩插进去，在这里就是把这个努伊尼爱的这个中文意思哈，把小孩的这个插进去哈，所以变成这是在这里小孩的衣服。那单独去解说它，就是努伊蒂尼爱就是在这里的，那努伊尼就是这里的，哦，上面这个努伊尼爱也是这里的，尼尼这里的，尼尼爱这里的，尼娜也是这里的哈。好，第144句啊，乌里过努伊马蒂尼爱阿娃娃乌尼。乌里过努伊马蒂尼埃阿娃娃伊马蒂尼埃，在这个时间的，在这个时候的，或者是现在的，这个时候的，这时的都可以哈。乌里过努伊马蒂尼埃阿娃娃古尼努伊马蒂尼埃阿娃，在这个时候的小孩，现在的小孩的衣服，乌里过努伊马蒂尼埃阿娃娃古尼，好。那这个1至3或1至4，其实我们前面这个例句都有练习过。那我们就来练习这个1至2啊，范例这个。那我们就看一下啊，因为这个其实都会常常使用，那我们就选1至2来练习哈。然后你这个后面的，你就把这个重要的这个所有格的这个哈，就把它附注上去就好了，就是不用重复写哦，就把这个写上去就好了，增加印象了。我们现在还有今天之后，后面还有2堂课嘛，2堂课，我们就可能就是最后1堂的时候就做一下总结，这样。所谓总结就是做一下那个试题，看看会不会有效果呢？好，我们来做练习哦。我们这个讲完之后，待会就是进入到这个人称代名词。不过有例句吗？有例句上来吗？好，那个我们请吴发来念你的例句。乌鲁马努伊尼埃亚岛吉古尼，这是老板的房子。好，谢谢吴发。好，吴发的例句是乌鲁马努伊尼埃亚岛吉古尼。鲁马这是家或者是就是房子哈。乌鲁马努伊尼埃这里的岛吉努伊尼埃啊岛吉，所以这个伊尼埃我们也可以讲，把这个括弧1至1到括弧1到括弧4全部都可以套上去哦。努伊尼埃努伊尼努哦尼尼乌鲁马尼尼啊岛吉古尼，或是乌鲁马尼那岛吉古尼都可以这样做哦。好，那
其他的学员哈，那我们再请那个 Alex 来念你的例句。来，有比当当多古好努伊尼埃啊，比那个山古尼，这是这里的族群主张的方式。好，谢谢 Alex。我们来看 Alex 的例句。有比当当多古好努尼埃啊，比那个山古尼。Upitangtang tukuhao nuni ai a 那这三个呢？那如果说你使用的是 nu ai 哈，你那个 nu 要跟那个 ini ai 还是要分开哦，好，它好，对它不是一个字哦，好，对对对我改一下。 ，ini ai 它是可以连在一起的，不过那个前面的 nu 要分开这样。Upitangtang tukuhao，当当就是煮的意思哈。那必当当的括号就是煮汤的方式哈。刚刚苏选有提供一个就是咪型的时候啊都，我们来看这个往上哈，就是打猎是咪型嘛，那打猎的方式比阿都就是做这件事的那个方式哈，比阿都，那这个也是一样哈。当当是煮的意思，那它煮汤，煮汤就是它是咪型的，所以我们会说咪当当，咪当当都撒灯煮菜，咪当当都嘎嘎恩恩煮食物，这样好，所以它是咪型的。那这边呢，Alex 他是说煮汤，咪当当都过号哈，就是煮汤的意思。那煮汤的方式呢，我比当当都过号，这个就变成一个行为哈，一个方法。比当当都过号就是煮汤的方式啊。我比当当都过号努尼爱啊，比那扎三古尼。好，这里的主请啊，努伊尼爱啊，比那扎三古尼。好，那我们请秀兰姐，秀兰姐方便念自己的例句吗？好，可以。现在回到家了。好，好。Ukanas no ini ai a baki kuni，这是这里属属的篓子。好，谢谢。Ganas 就是竹篓哈，篓子了。Ganas nu ini ai a faki 这里的属属 ini ai a faki 啊，古尼就是这个古尼指的就是这个 Ganas 哈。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古尼不是纸娃娃哦，这个古尼指的是那个娃娃的那个衣服哈，只是这个礼冠。无力挂，所以如果我们简单句哈，这是衣服，就是无力挂古尼，对不对？那所以这个古尼指的是这个衣服，不是指这个娃娃。虽然这个衣服是小孩的，但是我们还是指的是这个衣服哦。嗯，好，那所以这样的话，大家都是习惯用用那个1至2的刮胡衣，对不对？我这样看好像大家都使用那个刮胡衣。这个都是海岸使用的方式哦。无力灌入伊尼埃啊，伊尼埃这样，所以大家还是习惯用这个哦，其他都不习惯的哈。好，那还有吗？应该没有了哈。没有的话，我们就往下。好，所以我们这个指示代名词讲完了哈。指示代名讲，我们现在讲人称代名词。那人称代名词的话，指的就是指人嘛哈，你、我、他。复数的话是你们、我们、他们这样。好，好，人称代名词作为主格的时候，人称代名词作为主格的时候，那有哪一些可以使用呢？好，我们来看哈。那这个其实我们来看一下哈，主格作为主格的时候，那后面当然是接主词了。好，有哪3个呢？Gisu、Gaku、Jinra 哈，这3个人称代名词 Gisu、你、Gaku、Jinra
那我们来看哈，它的结构是如何啊？基数就是估一数，那估就是格位标记哈，主格估一数。嘎固呢，估阿固这样子哈。基拉呢，基伊拉。那这个伊拉这个基，它有一个指定的意思哈。基嘛基嘛古拉基有没有一个基？基阿公，基什么？这指定的意思，指定那一位的意思。基伊拉。好，那吉拉有时候我们会听到，就是有人有的族会念金拉，会有一个那个的音哈，金拉或是吉拉哈。那为什么会演变这样的？有可能是部落自己的习惯哈，不知道为什么，有可能是念错之类的哈，或者是说口音比较重，吉拉、金拉这样，那它是一样的。吉拉跟吉伊拉跟金拉是一样的哈。好，那我们就往下看哈。好，我们就练习啊，这个其实也蛮简单的。好，例句一，米阿拉基数度百数，米阿拉基数度百数。那这个基数就是古一数哈，主格加一数这个。米阿拉基数度百数。好，阿拉是拿的意思啊。那我们如果要变成一个主动的动作啊，米阿拉，所以拿钱要怎么说？米阿拉都拜数这样子哈，米阿拉都拜数。那像第一句这个哈，加了一个主格米阿拉基数都拜数，好像我们很少会这样讲哈。你拿钱是什么样的状态会讲你拿钱哦？这也可能就是描述你的动作了，就是你在拿钱，米阿拉基数都拜数。那很有可能就是说哈，我们什么时候会讲这一句？就是你问我，你刚刚在干嘛？就是你问我你在干嘛？我就说你在拿钱，你要来读白数这样子哈，才会讲这一句了。就是他这个一个回答句才会这样讲了。所以这一句其实平常我不可能会主动讲这一句的，米阿拉基斯杜白就比较不会了，因为这个需要有一个问这样子。那米阿拉杜白数这个就米阿拉杜白数就是描述一件事哈。好，不用讲太复杂哈。那我们来看第二句哈，这个也是一样哈，打告就是偷的意思。你打告个孤独白数，我偷钱哈，你打告。那现在它的主格是我哈，孤阿固，你打告个孤独白数，我在偷钱，独白数啊。好，第三句哈，米那安吉拉独白数。好，米那安，那安就是保存，我们刚刚那个保存哈，或者是放好的意思啊。米那安吉拉独白数，他在存钱，他存钱。这个也要看这个第三句哈，这个还是要看那个处境哈，因为像我们在银行存钱哦，因为这个也是近代才有这个银行嘛，以前阿美族部落没有银行，所以我们以前使用的这个拿恩就是把这个东西哦，比如说我把这个笔，比如说拿恩你打等于就是在旁边放好这样子哈，拿恩。闽南按都硬币就是就把这个铅笔放好，一般所以那个拿按，它一般在我们的使用上就是把这个凌乱的东西把它整理好哦，所以它有那个它有一点整理的意思哦，
闽南跟好回家就是说把它放好这样子。那像比如说我们在厨房，妈妈就会说南恩不该信，其实就是把它放好的意思哈。它不会是乱放哦。这个南岸的这个感，就是它的这个意境哦，是有整理的意思哈。南岸好回家，所以我们如果说像那个心情很乱呢，南岸国防的专业，所以就是说把它整理好一下哈。所以那我们就把这个字哈，因为银行是存，就是把钱存在银行。我们以前没有这个字嘛，没有银行，所以就拿这个字来用哦，存放。所以它两种嘛，一个是在银行存钱，还有一个是把钱放好，两种哦。把钱放好，闽南安吉拉杜白是把钱放好，或者是闽南安吉拉杜白是他在银行存钱哦，两种。所以这要怎么分呢？就看你的情境哦，就看你当下是在做什么这样子哦。如果你在银行里面，那当然就存钱了。好，大概是这样子。那我们来做练习啊，这个很简单，我们就3句写一写吧。好，吴发已经写好了。好，我们请吴发来念你的例句。好，你能给速度 TV， 你看电视，你书把高咕嘟微上，我吐朋友口水，你撒芬娜听了大国人他骗我。好，谢谢吴发。好，我们来看那个讯息栏这边的例句哦，吴发所提供的例句。民能给速度 TV。好，那个字根呢是能，就是看的意思啊，民能，所以它是咪型的，民能给速度 TV 电视啊。那如果把它问句呢，如果我们这个变成问句呢，就很简单，直接加问号就是问句了。民能给速度 TV。好，这边你在看电视吗？民能给速度 TV， 你在看电视。民能给速度 TV。你在看电视吗？我不知道那个我们初学的朋友能不能分辨得出来啊？那个肯定句跟问句的这个字完全一模一样哦，可是用口音去用那个音调去把它分辨出来，肯定句跟疑问句哈。你能给速度 TV， 就是你在看电视。如果你在看电视吗？你能给速度 TV。民能技术都 delete 好哦，如果有个好就很容易分辨了哈。好，这个是额外说的哦。第二句 misuba 嘎咕嘟一浪，suba 就是吐口水哦，所以它也是咪型的 misuba 就是口水了哦 suba 嘎咕嘟一浪是朋友。好，第三句呢 misafana 金拉嘟达官呢？好，这里哈，我们这个后面可能会讲哈，达官呢这边没有这个 misafana 金啦达官呢哈，没有度了哈。那这个我们待会再来说哈。好，我们现在因为刚好是8点，所以我们就先休息一下。我们8点10分。好，这边书选有问一个，就是如果翻成方式用 sabi asuk 哦，但是我觉得好像如果我们来看，我在网上看哦，翻一下，我先问一下哈，那个我们是不是有新加进来的？如果新加进来，他们看得到那个吗？就是讯息栏的那个文字。如果没有说一下哈，就是再重新复制贴上就好了。我们先看一下那个刚刚苏璇有问一个哈，就是说我们前面所讲的，就是打猎的方式啊。
那我们再往前看是7:22这个例句，就是 Alex 苏所 po 的Uia asupu papanan， 我们来看它的更正版好了。7:29有一个更正版。Uia asupu papanan 的形式如果以这一句来看一直要被老师了解的是那时的打猎方式Uia asupu papanan 的形式。刚刚苏学员讲那个比亚素是打猎行为是没错如果要讲方式，萨比亚素其实都可以因为这个方式跟这个打猎行为，感觉上这个意义上好像是一样，对不对？因为像比如说我们有时候会讲说，他那个他游的那个，比如说游泳游得很好。像因为我们的那个，像我们阿美族常常会去海边，就是游泳嘛，打猎啦，渔猎啦。然后我们都会说，绑扎古比三位，你看比三位有没有？三位是游泳嘛？那我们要讲说他的泳姿，或者是他的那个游泳的方式，其实是可以的。绑扎古比三位，你看这样子，他游的那个方式很好。所以如果我讲反照个萨比拉维呢，这样就很怪所以可能要不一样的句子所以这个可能还是要去，就是说用那个去体会一下。如果把这个像 Alex 的这个改成Uia sabi asok go fafana 信息，然后我们来看它的中文翻译打猎的方式一直要被老师了解的是那时的打猎方式。Uia sabi asok go fafana 信息，其实反而变得不顺还是用那个比阿索会比较好Uia比阿索，这个就跟我刚刚所讲那个例子一样。仿扎古比桑维努那个巴这样，他游的那个动作，或者他游的那个方式很漂亮，这样很好。仿扎古比桑维这样，那这边也是一样。乌亚比阿多，其实他就可以讲这个他的打猎的方式，其实这个就是他的行为嘛。他打猎的方式就是他的行为，那对不对？那萨比阿鲁，因为萨比阿鲁它其实也是一个打猎的工具或是方法嘛，可是可能要不一样的句子去使用它，可能会比较好。我们再来研究一下。不过以刚刚的例句会用那个比阿鲁会比较适合。我先这样写，然后看看用什么样的例句使用萨比阿鲁会比较好一点还有像那个也是一样刚刚那个好像也是 Alex 所写的比当当这个也是一样，其实比当当都括号是煮汤的方式跟煮汤的这个行为比当当都括号。如果是比当当都括号，这个就比较偏到工具了，就是煮汤的工具了，或者是说器具才比当当都括号。老师，我这边提供一个沙比公共就是敲打，沙比公共就可以用沙比，就是打击乐器那个沙比公共，那个就可以用沙比。那它还是指的是那个，秀兰姐，你知道我们纠结的是什么吗？就是那个。像刚刚苏贤所写的沙比阿多布啊，他刚刚是沙比阿多布，这个比较偏向工具，对不对？沙比阿多，因为它也是可以是一个方法不过在感觉上它比较偏向是那个器具
所以如果你看我们来看那个也是 Alex po 的那个7:47这边7:47可以看一下他这边有一个更正，这边upi tangtang tuku haunu ini ai afina zatlan guni 这一句upi tangtang tuku hau，那它的中文翻译是这样子，这是这里的族群煮汤的方式upi tangtang tuku hau，这个是我觉得是 OK 的。可是如果把它变成 usapi tangtang tuku hau nu ini ai afina zatlan guni，它会比较偏向那个用具，工具，对，工具，所以还是用那个比当当读个号就好了。所以这个sapi当当读个号，所以我们在想看看用什么例句可以把它分别出来，这样子，就是这个 sapi asop 它会变成方法。那个书写你想一下就是如果使用这个 sapi asop， 它会很偏向是方法的那个例句，想一下这样。好，那我们先往下看好了。今天的例句那个是秀兰姐的，对不对？我看一下上面有没有。我发下面就是秀兰姐的，那请秀兰姐来念你的例句8:09分这边的。你查6有没有？好，秀兰姐失踪了。米扎六技术都白数，你借钱。米苏伊拉嘎古多福瑞，我整理衣服。米如汉吉伊拉多保利，他把香蕉催熟。好，谢谢秀兰姐。好，我们来看秀兰姐的这个讯息栏这边的例句米扎六技术都白数，米扎六的字根就是扎六借去跟人家借那这个借钱，这个借是你跟人家拿钱这个借对，是不是借给别人的意思那我们的那个新的朋友要理解一下米扎六是借出不是借来的借来，对，借来，巴扎六才是借出还是借出，对。好，所以白数是钱。那米苏林啊，嘎古都福瑞，好，字根是属灵啊，就是跟那个拿案一样。我刚念错你的字了，不过是一样的意思。我们叫做属灵啊，然后你的是苏尼拉，对不对？米苏尼拉，它是一样的是因为那个方言别的关系好，它也是咪型的。好，高古都福瑞这样的好，米罗汉吉拉都保利，罗汉就是成熟了。那这个米罗汉就是有就是刻意就可以让他催熟的意思。好，我刚刚想到刚刚有一个，刚刚在无法这边我这边稍微讲解一下我们看我们的 PPT 像我们的例句看第一句米阿拉技术都白数那这边有一个受格，对不对？就是格位标记的受格，后面是受词嘛。我们拿是一个动作嘛，所以被动作的那个东西就是受词嘛。所以我们今天我们例句1的这个受词是钱，对不对？那前面会有个受格，就格位标记这个度米阿拉技术度白记你拿钱这个是受格。那我们来看那个讯息栏这边那个无法7:57分所提供的这个第3句他写米萨法纳金拉达瓜难他骗我米萨法纳就是这个是他们的骗或者是米三米萨利黑五也都可以米萨法纳金拉达瓜难
那这边的受格是谁？受词是谁？我嘛，他骗我嘛哈，可是没有度为什么哈？这个我们后面会讲到，是因为这个达瓜呢，它本身就有那个受格在里面了，这个后面会说到，所以它那个就没有度，没有这个受，没有这个单独的这个度，读以上这个度哈，就是读白数有没有这个度？这个达瓜那为什么没有这个受格哦？因为它本身里面就已经包含了那个受格，所以这个后面会讲到。好，我大概先提一下哈。好，那我们再请那个 Alex 来念你的例句。你离我必须多巴黎西，你卖车，你大概加过多给，我买手表，你要是尽量多说能帮助他读阿美语。好，谢谢 Alex。好，我们来看 Alex 的例句哦。Mili wal gisuto balisling。好，里瓦是贩卖和卖的意思，但是它是咪形哈。好，所以这个读balisling 就是受词嘛哈，所以前面有一个受格。Mili wal gisuto balisling。好，你大概一个故度读给买是动词嘛？你大概或者是米阿扎也可以哈。主动动词咪型的米大概，然后受词是手表 dugi， 所以前面会有一个受格 dugi 这样哈。好，第三句呢，米阿 ship 进拉杜苏阿伦努邦扎。好，那个阿 ship 是读的意思哈，念或读的意思，它是咪型的。好，米阿 ship 进拉杜。好，都是受格，所以后面是受词。苏阿尔就是那个语言嘛，哈，阿美语就是努邦扎，好，苏阿努邦扎，好，那个苏阿努邦扎这个努就是所有格嘛，哈，苏阿努邦扎就是阿美族的语言或者阿美族的话，这样，好，大概是这样子哈。好，这个也很简单，我们就往下看了。好，如果这个人称代名词在属格的时候会有哪些可以用呢？好，这个一定要记得哈。属格当然就是都是用在这个被动句型啊，属格用在被动句型，然后它一定要跟所有格一定要区分哦。好，我们来看有哪些哈，有3个嘛。numisu 啊 ，numaku，niira 这样子哈。numisu numaku niira 这样子。好，我们来看它的结构。numisu 啊，就是有 nu 属格嘛，那 isu 是你，那可以省略 nu 啊，所以就变成 isu 这样子。我们来看一下 numisu 可以变成 isu 这样子。那 numaku 呢，可以变成 aku， 就是省略这个 nu aku 可以省略 nu 就 aku， 所以你的话呢 isu 属格的 isu aku 属格 aku。好，这个你伊拉就是你属格，伊拉就是那里，你伊拉，那这个就不能省略了哈。那这个也是一样，这个念法也是一样哈，就是你伊拉，有的部落会讲你伊拉这样子哈。我们的部落就是比较习惯讲这个你伊拉，那它的这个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别，也不晓得哈，会不会是就是口音的问题啊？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练习啊。好，一样，我们来看看例句1。马拉努米苏古白树。好，我们来看好，这是属格嘛？属格都用在被动句型，所以我们一定要是被动词啊。
马拉就是被动哦，被拿。那阿拉是咪型的动词哦，所以我们如果说拿东西叫米阿拉，拿钱叫是什么？我们刚刚是米阿拉嘛哈，对对对，米阿拉都白色没有拿钱。那如果改成被动呢？咪变成妈就好了，马阿拉就被拿，拿钱就是米阿拉，被拿呢马阿拉这样子。好，马阿拉古白数就是钱被拿。那如果说被你拿呢？马阿拉努米苏古白数。哦，那还有没有别的方法？努米数就是努一数的合起来嘛，哈，所以这个努可以省略，所以我们可以用最简单的方式，马阿拉一数古白数，这样钱被你拿，马阿拉一数古白数，这样子，或是马阿拉努米数古白数，这样子。好，那例句2哦，打告一样也是偷哈。啊，这个其实这个跟上面是一样的哈，那个这之前的练习啊，拿钱、偷钱、存钱是一样的，改成被动句型就对了。打高阿姑姑白树，好嘛？打高阿姑姑白树，马打高努马姑姑白树，钱被我偷。好，第3个呢，存钱，马那安尼拉姑白树，这个就没有这个尼属格就不能省略啊。那是马阿拉尼伊拉古白素，或者是马阿拉尼伊拉古白素，就这样子哦。好，这个好，那我们就你可以把你刚刚的那个例句哦，改成被动式就好了哦，被动句型这样就好了。好，我们来练习例句哦。其实我们的这个正式学员其实还都程度上是有的啦，不过也谢谢你们的配合哦，就是但是我们就多练习了。那我相信我们旁听的几个可能都是比较不熟悉的哦，其实可以利用那个他们所抛的这个句子来做练习，这样。如果你能手抄，把它抄上去，或者是说复制起来都可以哦。好，那我们就继续啊哈，继续来做练习。有吗？有例句吗？其实也不用重新写了，我们把我们刚刚的例句哦改成妈就好了，被动的。如果没有的话，那我来处理哦。好，好，午饭已经写了，那我们请午饭来念好了。哎，Mananang isuku TV，电视被你看。Masuba aku kuwikang，朋友被我吐口水。Masafana ninda gaku，我被他骗。好，谢谢午饭。所以你看哦，那个如果说我们有不熟悉主语的哈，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就是像午饭刚刚所提供的，他刚刚写的是主动的嘛，你能给速度 TV，你看电视，然后改成被动式呢，嘛能给速度 TV，电视被你看，就变成这样子哈。那我们其实就用这样的方式去一直熟练。那也可以再增加我刚刚提供的那个变成问句。能 isuku delivery， 电视被你看吗？好，能 isuku delivery， 把那个后面的提高就好了哈。能 isuku delivery， 这个绝对就是问句的。能 isuku delivery， 好，电视被你看。好，所以它全部把刚刚的咪变成妈，就变成被动句了。那但是这个有一个地方要变哦，哪一个地方？就是主格属格这个地方。所以刚刚是
Mineneng kisu tu delivery 啊，kisu 哈。那如果变成被动的 maneneng isu nomisu 也可以 maneneng isu ku delivery 哦就会变哦。Masupa aku ku witlam 朋友被我吐口水。刚刚是写 misupa kaku 有没有？我吐朋友口水哦。misupa kaku tu witlam 所以它是 kaku 变被动呢 numaku 会变成这样子哦。所以这个只要把它分清楚就好了。好，还有吗？那我们来请 Alex。马里瓦努米苏古巴鲁塞亚果园被你卖，马拉朗努马古古萨努胡拉华语被我禁止，马嘎波伊琳娜古娃娃小孩被他骂。好，谢谢 Alex。好，Alex 比较勤劳哦，他的句子是全新的哦，并不是那个从刚刚这样改过来的。好，我们来看那个 Alex 的句子哦。Liwal 是咪型的哦，所以它变成被买，马里瓦了，就是变成卖了哈，被买就是卖嘛哈。马里瓦了努米苏古巴鲁塞亚果园被你卖哈。巴鲁塞亚我看一下，鲁塞我们就是讲的是水果嘛哈。巴鲁塞亚这个有点像那个放水果的地方，果园应该怎么讲？等一下，果园。好，这个我们来集思广益。巴鲁塞亚这个可能也是会牵涉到这个部落的习惯哦。我是可以同意这个巴鲁塞亚是果园啊。那有没有别的那个表示方式哦？我们待会再有想法的同学就可以写上去哦。好，努米树或者是一树也可以哈。马里瓦里树故巴鲁塞亚果园被你卖哈。第二句呢，马拉朗努马古古山后兰。好，这个就我们来看一下啊。第二句马拉浪就是米拉浪这样，它可以是静止，那有时候它也可以是那种呃，比如说有人在打架，然后把他们分开哈，就是让他这个其实也是静止啊，就是说去排解纠纷了。拉郎跟红古拉玛萨什么那种那个在打架的那个，让他们停止一下哈，这个就是静止了哈。马拉郎那么古山胡兰，这个华语被我禁止。我想先问一下那个 Alex 啊，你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说你是假设是母语家庭的话，就是进家门之后就不要讲华语这样。就是禁止说华语，是不是？对对。那如果说中文的话，说华语这件事被我禁止。好，马拉朗努马姑姑，马拉朗努马姑姑，山呼兰，因为这样的话会这个句子哈，马拉朗努马姑姑，山呼兰会有点不理解意思哈。我们来讲一下，看怎么修正哈。马拉朗努马姑，因为这个可能要加好几个字哎，因为那个禁止说华语，因为它是有一个动作嘛，因为它又有讲
等一下哈，马他拉朗，加那个古苏尔，对对，古苏尔，这个要加好几个字诶。说华语被我禁止了，说华语被我禁止。马拉朗嘛姑姑，苏阿伦荷兰，苏尔，嗯，嗯，好，苏阿伦荷兰，或者是马拉朗嘛姑姑，比苏阿的荷兰，比苏阿就是说说话的这个行为哦，比苏阿那荷兰就是说华语的这个行为，可能就这样子。最简单的方式是这样，马拉朗那么姑姑，比苏阿多荷兰，可能要这样子了哦。山的荷兰，孤山的荷兰，这个比较不好理解啊，在在听觉上会一下子会无法理解是什么意思这样子。好，没有关系。那基本上架构是有的哈，就是我们这个例句的架构是有的。好，第三句哈，maka pue ninglaku awa，好，这个就没有问题啊。ma maka pue ninglaku awa，好，这边我要说一下哦，这个不会是骂的意思吗？那可是它是妈型的哦，比如说骂人就不会是咪不会哦，骂人的话就是骂不会，就是骂主动骂人的意思，所以它是妈型，所以那个 Alex 这边是写对的哦。妈型要变成被动被动式的时候，因为它本身我们刚讲啊，咪型变成被动就变成咪变成妈嘛，那妈型的呢，就是变成妈嘎了哈，就是中间加一个嘎，这样妈嘎不会，宁拉古娃娃这种小孩被他骂，所以这个是正确的哦。好，那我们再请秀兰姐来念你的例句。我沿用刚刚的那个句子，好，只是加一没关系个妈而已。，OK，没关系。来，马扎溜一束古白树，钱被你借，马松伊拉阿姑姑不对，衣服被我整理，马罗亨尼伊拉古保利，香蕉被他吹熟。好，谢谢。好，那我们的旁听的你可以对照一下，好像像吴发他也是用之前的那个例句嘛，还有秀兰姐也是用之前的例句，我们就可以对照一下他呃当这个主格的时候是怎么用，当属格的时候是怎么用，差在哪里啊？那就是咪变妈嘛哈，马扎六，然后努米数或者是一数古白数哈，马扎六一数古白数，马扎六努米数古白数哈，所以这个地方会变嘛，主格变成属格哈。那米扎六奇数当主格的时候就变成奇数，这边也是一样。就往下哈，其实这个也都很简单哦。我刚刚少讲一个了，讲这个格位标记会变了。我们来看一下啊，刚刚有一个受词嘛，受词前面有一个受格，读白数，你阿拉基数读白数。那如果说变成被动式哦，就是我们这个人称代名词变成属格的时候，属格是使用在被动句型哦，马拉，啊这个要变，马拉努米数，然后这边呢变成要用估了哈。好，我们再继续往下。好，那人称代名词
在使用在受格的时候要怎么使用哦？然后受格的话，后面要接受词。属格是使用在被动句型，那人称代名词使用在受格的时候，后面会加受词哦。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人称代名词在受格的时候要怎么使用哦？有3个哦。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说明这边，disunan 就是你，好，这是受格，disunan takunan jingraan 好，jingraan takunan disunan。我们来看它的这个结构啊，disunan 就是do isuan，有没有？do isuan，哎，好，这是它的结构哈。disunan 前面有个受格，后面也加一个数，然后一个案啊，所以它整个合起来就是 disuanan 哦。这个会是我们常常讲的，那有的部落会讲用这个 k 哈 disuanan 哦，那都是一样的哈，就我们还是就是说按照你各部落自己的习惯的用语哦。那这边我们就用 disuanan 哦 disuanan 等于就是 disuanan 哦。那我们今天就用这个好了，因为这个也是disunan 或是 disuanan 这个可能这个跟各个部落的那个口音的问题吧哈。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第2个哈。我的时候呢，受格我的时候 takuanan 哈 disunan， 那第2个呢 takuan 或者是 takuanan。好，我们来看这个后面哈 takuanan takuanan 这样子哈。那它也是一样哈，它的结构就是都受格都，然后aku，后面加一个an，然后就变成 takuan 或者是 takuanan 这样子哈。好，这个就刚刚我们那个讯息栏我刚刚所讲的哈，就是那个为什么刚刚无法有这个7:57的时候这个例句哈，无法所提供的这个例句第3个，就是它是我们讲说那个格位标记哈，就是为什么那个takuanan前面没有这个受格哦，是因为这个takuanan它本身就有受格在里面的，所以就会把那个都就省略了哦。misafana 金拉 takuanan 没有都哦，那因为这个 takuanan 它里面就是有包含受格了，就是这个都阿姑案有没有？里面就有受格了。好，老师是前面要不要加itakuanan 或者是 itisuanan 需要加吗？这样子不用哎，不用哦，不用，因为这个要看那个句子吗？不是这个对，看句子就是说，比如说我喜欢这个要中文的翻译的话，就在你那边呢。disuanan 某拉卡故意 disuanan 就是我喜欢在你那边，有没有这个？我们上次不是有练习吗？对，就是不用加啊。这个是人称代名词嘛，哈，指的是他那个人受格。哦，对对对。那如果是地点 takuanan takuanan 就是在我这里，有没有？在这个地点嘛，disuanan 就是在你那里这样，再加一个嘛，哈，我们就用这个分辨。哦，对对对对，好，我刚刚讲到哪里？好，刚刚没有讲到这个好基拉案，好，它也是一样哈，就是受格的基，然后伊拉，然后后面加
an 案，吉拉案或者是金拉案，还有它有3个哦，这个比较麻烦，吉拉案、金拉案、金拉难这样的哈。我们还是全部都念会好了。吉伊拉案，吉伊拉案，吉伊拉案，这个一定要这个念法哦，因为它那个母音是2个连在一起嘛，所以要吉伊拉案，就要变成这样的哦。所以有几个音节？4个音节。你看 I A A 有4个，所以变成吉伊拉案要4个，4个音节哦，吉伊拉案。然后第二个呢，金拉案3个，金拉案。那这个第3个也是一样，是3个音节，金拉难这样子哈。3个。对，因为我自己有时候也会，可能也是念太快，会吉拉案这个，我常常会自己念错，就是变成3个音节，其实它是4个音节。吉拉案有时候可能是懒惰还是没有注意到，会变成吉拉案，其实应该念吉拉案这样的哈。好，那我们来看看，刚刚是简单的说明一下，我们从例句来做练习。好，我们来看第一句哈，我先看一下那个 Alex 蒙苏格夫，什么意思？刚才踢到电线。我刚才消失了5分钟，抱歉。哦，是吗？我没有注意到，我以为你要做，你要，哦，没事，我以为你是提供例句了。好，那我们来看看那个第一句哦。Maulah Gunawawa Disunan， Maulah Gunawawa Disunan， 这位小孩喜欢你哦。喜欢就是妈喜嘛，Maulah Gunawawa 就这位小孩。Disunan 就是受格嘛哈，那个受格。Disunan 那也可以写 Disuanan 这样的哈。好，Maulah Gunawawa Disunan。Maulah Gunawawa Disuanan 也可以哈。来，下面这个比较一下。Maulah Gunakain I Disunan。好，刚刚那个秀兰姐所讲的嘛，比较一下。Maulah Gunakain I Disuanan， 这位小姐爱上你，为什么会有一个一哈？我们直接来看这个好了，就是这个例句3哈，刚刚这个就可以解释那个秀兰姐的那个为什么要不要加一哈？像达拉古纳娃娃以金拉案里面加一个一哈，那就是金拉就变成一个地点了，他那个地方这样子，他那里金拉案。那这个我们来看，那这个第一句的这个比较这个句子哦，Maulah Gunakain I Disuanan， 如果我们讲成 Maulah Gunakain Disuanan， 可不可以？来，我们来研究一下。其实答案已经在下面了啦，刚刚应该先给它遮住哦。好了，我们使用一的时机哦，它也有一个选择性，或者讲方位，方位就是地点了。像那个例句3哦，讲的就是方位嘛，他那边嘛，所以达拉嘎布伊金拉岸，或是毛拉嘎布伊金拉岸，我喜欢去他那边，或者是我要去他那边达拉嘎布，那这边写达拉古纳娃娃，那这位小孩去他那边伊金拉岸，那这个讲方位，或者是特别指明的一个对象，就要用加一个爱伊迪酸难，这位小姐爱上你，就是选择人，你这样就有选择性的，所以加一这样的话就可以，所以那个秀兰姐这个就解决你刚刚问的那个问题了。哦，好，对，好，谢谢。
就是它有需要有一个选择性的时候，或是指定的时候，可以就加一这样子啊。这个在那个人称代名词的时候所使用的一些比较特别的地方哦。好，那第二句我们刚刚没有念的，对。Mafana kunawawa takuanan takuan，或者是 takuanan takuan，或是 takuanan 这样子哈。好，mafana kunawawa takuan 这样。好，三句哈，来吧。我们现在51分钟，可能我们今天就会只有练习到这边这样子。我们就把这3个例句练习一下哈。所以记一下，就是这个使用一，在人称代名词的时候，有一跟没有一的那个，它的差别是在哪里哈？其实就是选择性跟在指示方位的时候的会使用到一这样子。好，我等大家的句子哦。好，我这边也说明一下，这个古呢就是它是也是一个缩写啦，这个的缩写啊，把它写上去啊。好，我写上去了哈。在那个 PPT 例句里面，这个古纳娃娃是古尼阿娃娃的那个，就是合起来就变成古纳这样子哈。古尼阿娃娃就是，所以我们说这位小孩古纳娃娃、古尼阿娃娃的意思啊。那我们比较常用的就是这个古纳，它其实就是古尼阿的合起来使用的。那我就等各位的句子哦，应该都有在写嘛。如果我再继续讲数个的话，可能时间会不够，所以今天我们就练习到这个授格这个地方哈。那我们请那个 Alex 来念你的例句。告诉我的基因那达古瓦难，妈妈告诉我，马伊罗基因那迪苏瓦难，妈妈想念。阿达劳古布西金拉岸，金拉岸，猫怕它。好，谢谢 Alex。好，我们来看 Alex 的例句哈。巴苏阿的基因那达古瓦难，妈妈告诉我。那这个其实这一句就是没有完成啊，因为就是我们在讲这一句的时候，一定是后面一堆东西的哈。那因为我们今天是做练习嘛哈，把说话就是告诉，把说话就因那达瓜难达古阿难哈，达古阿难或是达古安也可以哈。好，马伊罗就因那迪苏安难，妈妈想念你。好。Matalaw ko po si Matalaw ko po si。好，这个达到就是妈醒了嘛，害怕马达劳ko po si，就是猫害怕。好，那你看那个 F 的例句哈，为什么前面2句它用鸡？那个妈妈前面用鸡，因为就是那个嘛，格位标记。以那的时候用什么？主格的时候就用鸡，这样就是直系血亲长辈用鸡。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人名，比如说嘎造马伊罗吉嘎造迪索难嘎造想念你也是用鸡那不系是一般名词，所以用孤这样。这个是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就讲过的不要忘记哦。好，我们请 Ofat 来念你的例句。Minso kaku Tiswanan，我拜访你。Mr. D 鸡妈妈打过难，爸爸打我。
毛西姑娃娃金拉难，小孩讨厌他。好，谢谢吴范。好，我们来看吴范的例句哈。Milisuak kaku disuanan。好，disu 就是拜访，所以它是 mi 型的 milisuak。好，gaku 是主格嘛哈，gaku 我。milisuak kaku disuanan 受格 disuanan。mistake 是打，所以它是 mi 型的 mistake。如果是 mistake 呢，就被打。好 ，mistake 即妈妈dakuanan，或是 dakuan 也可以哈。第三句 ，maushi uwawa jinranan。好，我们再来回头看那个好了，看一下有哪些哈。看看这个 PPT 的这边，disunan 或是 disuanan，好，这两个都可以用 dakuan 或是 dakuanan。那 jiraan 有3个可以用 jiraan、jinraan、jinranan 都可以用，都是受格哈。好，我们来看那个，请秀兰姐来念你的例句。Maula kunawatsu disunan，这只狗喜欢你。Mavana kunawatsu dakunan， dakuan，这只狗认识我。Daira kunawatsu i jinraan， 这只狗去他那里。好，谢谢秀兰姐。好，我们来看秀兰姐，我们看念完大概这个，今天我们时间就到了。Maulah gunawawa disunan， disunan。Maulah gunawawa， Maulah gunawatsu disunan， 这只狗喜欢你这样。好，第二句呢 ，Mafana gunawatsu dakuan， 好 ，dakuanan 也可以哈。第三句呢 ，Daira gunawatsu i jiraan 这样子，或者是 jinranan 都可以哈。那我们尽量就是把这些都学会了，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就听到别组的不是别组的别的方言的，我们就可以听得懂，因为这个常常使用。好，剩1分钟那我们就大概是这样子哈。我们后面还有2堂，所以我们可能就可以开始复习一下哈。其实我们从一开始到现在所讲的都不会很复杂。那我希望我们旁听的学员就是有不熟悉的可以把讲义复习一下哦。那我们在最后一堂课的时候是3月16号哦，最后一次。我们就做一个，我会弄一个那个小测验，然后让大家写一写，看看熟不熟练哦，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哈，就因为要9点了，所以我们就下课吧。Alaihan kita mapulong itini talay tupi tukar nam tupi nanam tu bangsa itini talay。好，谢谢各位。谢谢老师。谢谢。好，好来用。